小蝙蝠和朋友们二，雨中迷路。我被淋湿了，小蝙蝠说。我迷路了，我要找到一个避雨的地方，我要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。小蝙蝠飞呀飞呀，它看看四周，风很大，雨也很大，小蝙蝠看不到避雨的地方，小蝙蝠看不到安全的地方。突然，小蝙蝠看到了什么？它又大又红，是一个谷仓。小蝙蝠飞到屋顶，它滑到旁边，它倒挂着，寻找进去的方法。小蝙蝠看到了一个洞，洞很小，但是小蝙蝠也很小。Little Fox.